大师，请你解明一下，有情于今嘛，到底是生还是死？吴小姐，伊有法的。这个大师是在黑白讲话，还是讲真实？既然伊去活的，那你即马伫底？你敢感应会到？即马一个人踮伫个四周围乌麻麻的所在，不过我感受会到伊个心内。代表平静的蓝色，还佫光明中心的红色。伊的心内并无惊吓，身躯充满力量。大家莫听黑白讲啦，连警方拢找袂到李小姐的下落。伊竟然讲伊会当感应到伊，这真正伤害。你到底是在黑白讲啥？姓谢是良民要做兴隆的人嘞，无代无志，拍家己是要创啥？你即摆意思是这个代志，是我甲不负众望斗嘴演的啊？你伤害嘛？静玉小姐是我的李小姐，我会尽心尽力保护伊，伊嘛是不负众望心爱的人，我哪有可能伤害伊？你莫只黑白生话哦！你到底是什么心？你是收人偌济好处？都是向哥你来。我是来要予你甲白汉良有信心，知影什么叫做邪不胜正的人。没带我可怜啊！那不是昨暝我亲目睭看到你银凤凰的真面貌，我可能甲即马甲武当的拢同款，认为你是一个单纯善良的人。静玉，你是安怎？你之前捌失去记忆，你是不是实际记忆搁开始错乱了？是啦，静玉，你哪会怪怪？我带你去看医生好不好？别卡我啦，我是不是有在讲白菜？你查一下就知影。看卖吴信贤逼我签的迄份股份让渡书，是不是已经伫个律师遐咧公证啊？真相就是真相，袂堪要硬拗的。股权让渡书，一秒啊！你意思是讲，爸给你迄15%股份，煞替你压来这张债个？你讲我清楚，想要害你的是谁？代志经过是安怎？拜托你做主。你假做个贼头，倒来厝内底要害我，真无拄好叫吴信贤拄着，所以你为着要自保，你着威胁吴信贤，爱伊配合你甲济。
恁要利用伊借伊的手完成恁要害我的阴谋。啊，金玉，你哪安尼讲？我一向拢对你真好啊，而且白特助嘛一直拢真关心你啊。你哪会当不好我甲白特助啊？因为爸给我15%的股份，所以你得去万度啊。所以你得为着要保全你上大的利益，要牺牲我这个甲你无感情的亲兄妹。阿拉白特助只是你的打手尔，你两个真正是。一只笑面虎，一只白骨狗，无情无义，又搁恶毒的人。金玉，你哪会对我有这么大的误解？就算讲你讲的，未做敢那是有淡薄仔道理，啊，不过这种害人性命的代志，哪有可能？是阮威胁信贤，信贤就会乖乖照做。啊，那这点，张信贤伫个楼台顶面，敢毋是讲得足清楚呀？伊拢承认安尼，在迄边啊，伫个新厝的迄间啊，因为廖蒙子俩准讲我目睭阁看无咧，所以哦，伊当我的面，甲信贤伫遐咧调情呢。啊嘛，因为迄间，所以你甲白得做。你才发现因两个有无正常的关系。刷来你的技术廖蒙子，把我掐落楼，啊，唔着好佳哉，我有够机灵的，我想过。这意思是，信贤早就跟廖蒙子，伊两个早就学袂来啊。嗯，我嘛是伫迄时阵才知影的啦。原来声声句句讲爱我，心内敢若我一个人的未婚夫。早就已经反背我，啊！而且我的阿姊甲别得做，嘛拢甲因偷来暗去的影像甲行为全部拢录影起来。金玉，其实我甲廖蒙子只是一场意外。你这样拢感觉意外啦？不想袂甲你是这款人。行嘛，咱今仔敢买迄个面子，气味或者唔正经，是咪？丁小妹，一秒讲的敢是事实？你知影信贤对不起金桥，你无讲，说白就紧紧看你讲陈小妹，敢有这本事先？我因为这自头到尾都无按算，要好活咧完成婚礼。我本来打算讲，提早举办婚礼，会当别人黑出关。谁知影，原来因的导航哦，管我伤济啊，我差因一大截的。原来因早就知影，我是假亲的。恁家今日把恁的所作所为全部压压出来，所以才会提早设局，想要制造一场完美的谋杀。恁俩主公今日找骂，所以恁都无顾虑。一个一个派心毒行，你准备头前献出真面目。啊，不过你唔知影是，金玉家找骂，就是为了被人中计。讲到恁四个啊，真正是在龙虎把四种上凶残的野兽咧吼，尤其是你也有信心，你明知影红色的雨伞是我人生当中上大的乌影咧，结果。你煞拿一支红色的雨伞，硬把我的空嘴抓过，把我抓狂，把我气笑，最后跋落去露台。你这么无良心，这么恶极啊！吴信贤，我是足后悔，共同生存，你敢有正义？险害着伊，好在伊今嘛无代志啊。老婆，我昨天有你死亡重心之地。你求亲奶不是我送你，吴金玉，今日是咱的婚礼。
是袂到你甲罗家峰站在做伙啊！你做出一款用血追血、灭亲情的代志，阁想要你升级牌坊啊？去兄，你拢敢吐啊？我就不相信你会惊迄个红虎山！吴信恒，我不准你安尼讲话，查某囝！讲草伫我面头前就抓，讲绝对袂让任何人提起个代志来伤害一个人，嘛是你。结果这么竟然提起个代志来刺激政局，吴信恒，无论是个天朝党，爸爸，我根本啥物拢无做啊！你敢看袂出来？今日为着要甲伊做伙，伊透过伊爸告诉，是要退婚啊！我是武生集团接班人，我怎有可能会小心那15%的股份去伤害靖宇啊？不可能啊！我不是头壳歹去啊！靖宇，我拜托你甲清楚好不好？你明明知我对你这样的痴情，你来当以为罗家峰会死啊？就在安排我。暗时的雨伞，去啊！当日落大雨，你也着一支红雨伞。你想要倒去，想袂到你煞拄着你人生当中上恐怖的代志。迄个人的形象冲出来，甲你掠条啊！你回拖去巷仔内，用一支红雨伞，甲伊化救命机会拢砸掉啊！迄个人的气力真正足大个，伊甲你压伫涂骹，你完全无在顶动。你想要走，你想要发救命，啊，佫煞无度，因为你脑后方地条条啊！袂佫讲啊！自迄天开始，你就拢是孙家的吴靖宇啊！所以你大概看到一个红雨伞，你就会起笑，就会想起迄暗的代志。我这好小妹，伊真正有够冲动的呢，亲切为怎跳落去哦？等等你管哦，伊跳落去阮死的啊！瞬间粉身碎骨，你被通过伤久了，这是 OK。咱会照顾伊，以后继续是到阮家为了啊。好啦，咱嘛还佫一个代志想买，后来等啊。吴英贤，辛苦你啊，待会见。看起来信贤这边是一尾鱼落油顶温死的啦，我必须要甲伊划清界线。吴信贤，你给我滚了！安怎？有啥物要拗的？阿玲，今麦连开都唔敢去串声。靖宇，我到底是倒位对不起你？你竟然叫人做一个假的影片来害我，你实在是……小心你！这个影片不是做出来，是有人专工翕落来。而且那个人你也很熟的，就是我爸吴信泰。有这个影片，再加上他说的话，就应该可以知道谁在说白贼了。